278首，信息278首，信徒自信殿，来做伙来念第一集。信徒自信殿，哈利路亚，无路兄弟大灵言，哈利路亚，地在为你马走。好，咱第4节来读一个。第4节我们用念的哦，预备来。心肝欢喜手大琴，哈利路亚。因阮和谐出声琴，哈利路亚。同心一意，暂停者，同心一意。看白话字读得来，我只会晓看白话字。同心一意，敬拜主，哈利路亚。俄罗伊长长久久，哈利路亚。哦，咱若是同心一意，对，我读一下呀，手乖乖照一下。啊，咱若是认真唱吼，这首信息拢有押韵对无？所以真水吼。诶，敬拜主，然后长长久久安尼，头前大琴啊是出声音对无？足水吼，所以咱做伙来念第4节哦，一意吼。心肝欢喜手大琴，哈利路亚，敬阮和谐出声音，哈利路亚，同心一意敬拜主。这是请咱搁献到信息118首，信息118首，上帝为咱疼痛不变，哦，毋是无变哦，不变。听讲这首较少人吼，啊，然后我有请信歌队会当唱分部哦，所以咱就做伙来吟唱看卖。上帝为咱疼痛不变，下望归对地堂，不朽信仰为咱来现，万里北北浩荡，家人必讲上帝算命，上帝旨意在记，下人归地，因罪罪是主的允许高举。好，进前捌唱过野手，今日也无算，今日无算。今天才唱的不算，进前捌唱过野手，啊，果然无做。好，然后这时歌足特别吼，头拄第1节、第2节唱了，敢有人发现？无注意的是第2节线就已经来啊，就是有小小轮唱的地方吼，所以咱需要先来读一个第3节的歌词吼。
来第三十，预备来，以坐大兵，替咱祈祷，虽有患难忧闷，困着，好，犹个危险来到，对疼得胜有春。好，迄汉字直接出现，所以第三十搁读一届哦，预备来，以坐大兵，替咱祈祷，虽有患难忧闷，困着骄过危险来到，对疼得胜有春。好，我发现吼，因为有可能咱伤少唱啊，所以这边请咱做伙来唱主旋律。等下再分布好吗？好，一起来唱哦。第三十唱到第四十。这边讲拢袂安怎，隔断上帝会听，拢袂隔断，好，这时请咱安静心，准备参与早起时的礼拜。咱时间已经到，咱备办心做今仔日的礼拜，请奏乐。
条，上主安尼讲：恁要公平，实践公义，因为我会拯救囡仔，我会公义连鞭是用。这是咱三角来唱圣诗，圣诗278首，圣诗278首，圣道自治主圣殿，圣道自治主圣殿，咱起。用使徒圣经来照着咱的信仰个别，咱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27女玛利亚来出世，伫本州彼勒多人来受苦，定时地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一来全能爸上帝大平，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共同的教会，圣徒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免。会众请坐。这是咱三角来启用。启文第5篇，暂时也是诗篇第8篇。我来启，咱三角来用。上主，阮的主啊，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你起造要塞，封闭敌人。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人算什么？你要遐人关心。
你创造人，互伊比天使岁搁较加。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一切羊甲牛，空中的飞鸟，主的愿主啊，你的威严普遍全地。是咱三个额头来祈祷。人民阁听阮的阿爸爸上帝，阮满心感谢有了你，通过你圣神的带领保守，互阮经过一礼拜久。今仔日迎子接受你的主日，互阮会当阁洁净阮家己本身，到你殿院内敬拜甲服侍。今仔日嘛要通报你罗卜传讲的信息对阮的启示甲帮赞。阮嘛是要为着阮教会徛起伫桃园的所在，要成做光塔，照亮济济迷信的人。通过阮的牧者、阮的牧师，带领阮中职以及正兄弟姊妹同心合意，到伫社区来得到关怀。通过这个，互济济人参与伫阮教会事工的顶面，成做帮手，结出济济美好的果子。有主你的看顾甲带领，但阮也经过一礼拜久，虽望阮有面对苦难，阮有面对挫折，阮嘛有面对济济的挑战，总是伫主你内面。你拨开这一切，互阮得到平安。阮献上感谢伫你的面前，但愿你圣神伸出你圣的手，医治伫阮济济病痛的兄弟顶面，得到医治。有苦难的，愿主你愿安慰因，得到安慰；软正软弱的，愿主你愿坚固因，互因坚强壮大，伫众人的面前来成做美好的见证。有主你的看顾，但阮也将今仔日的聚会，仰望交托伫你主手中，你的圣神带领对头到尾。互阮所敬拜、所行、所做每一件事，拢下你上帝旨意。阮也将将下面的时间，仰望交托伫你主手中，祈祷恳求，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免。咱大家来看圣经，记载伫罗马书第8章31节到31节。罗马书第8章31节到39节。咱大家来看，以及大家来听，关系这个代志，咱要安怎讲？上帝若为着咱啥人会当抵得咱？既然无惜家己的囝，互伊为着咱众人的牺牲，敢袂将万物嘛白白赐予咱？啥人会当控告上帝的选民，宣判因做义人是上帝？安尼，啥人会当甲伊定罪？无，基督耶稣已经死，搁上帝有予伊对死人中搁活。咱坐伫上帝正边，在替咱祈求。啥人会当切断基督对咱的疼？是患难，是苦，是困苦，也是迫害，是妖恶，是散赤，是危险，也是惨死。照圣经所记载，因为你的缘故，阮规日面对死的威胁，人看阮亲像要互人杀的羊，拢毋是。伫遮的一切代志，咱靠听咱的上帝得胜到有春。因为我确信，无论是死是活，是天使，是灵界统领的，也是权力的，是现今也是将来的，天顶也是地下的心灵，也是其他的被造物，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以上愿上帝祝福伊的话，搁去行的人，这是圣歌对伊要赞美，伊的赞美歌词是主恩典的家庭。
地目是无法决绝的痛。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愿上帝恩典甲咱做伙伫地。过去即礼拜，伫咱所伫地所在，以及咱的教会内底，咱举办音乐营，所以伫真侪每一个教室内底，差不多每一个教室拢用到，拢充满音乐美好的声音。虽然真侪人拢是对零开始吼，即包括囡仔共款吼，即囡仔嘛拢对袂晓迄个 A 小提琴啦吼，袂晓U 迄个大提琴，袂晓弹吉他吼。对零开始到4天了后，阮伫昨昏早起时伫这个所在有一个成果的发表，咱看到因虽然阁无真厚吼，这音乐无真完美，总是吟唱出来的声音确实会感动人，互咱知影，确实就亲像我伫老师的面头前所讲的，有当时牧师讲真多，不如你着唱一条歌就好，真正会当互人感动。过去这礼拜上时。我伫拜四早起时有接到一个电话，所以有赶去到病院。咱中间随上顶礼拜，搁伫咱中间搁参加小组的食饱。伫拜四早起时，互主接去。虽然伫2冬外前发现的时阵，医生就讲上侪1冬尔吼。所以会当到2冬外是上帝完全的恩典甲信任。但是不管安怎，这也帮助咱好好想，其实咱怎样来面对咱的生命，伫每一个时间。愿上帝帮助也安慰夫妻、食饱的这亲人朋友，也求上帝特别赐快乐、赐祝福。互咱也会当学乐伊的时阵，也会当开声开嘴来互相祝福的时阵，咱就爱勇敢互相祝福。所以我要邀请你，你的附近兄弟姊妹讲，真欢喜甲你做伙做礼拜哦。咱做伙来祈祷。祝你的怜悯，因为你的怜悯，阮才有法度自责。求上帝帮助阮，开阮的耳孔，要听见。伫早起时，你要用阮所讲的话语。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这个问题其实是一个出名的基督徒、基督教作家，叫做菲利。Youngs， 迄个中文翻译做杨菲利，伊所问的问题，伊伫伊的册顶头安尼问，伊讲是安怎真侪人介意耶稣他会讨厌基督教？然后伊佫讲是安怎真侪人对基督徒的印象充满的是道德假好。指责批判，真惊同性恋，以及家己掠做事。伊伫迄个问题顶头，就问这个问题伫伊的册顶头。所以，杨腓利这位基督徒的作家下一个结论，伊讲真侪人是借着咧观察一个基督徒啦，就是观察基督徒，毋是听教义，才对基督教下伊的定义。换一句话来讲，基督徒信仰这样代志，主要是活出来，毋是讲出来。主要是活出来，毋是讲出来。这上时嘛咧对咱讲，啥物会叫做传福音？
传福音，咱要逐人传福音进前，咱会先问家己。请问咱甲人接触的时阵，是单纯因为关心甲疼对方，还是只是想要传这个福音的目的？你若放一个目的伫遐，可能就毋是真正要疼对方甲关心对方。另外一个问题较关键就是，请问你要人传福音的时阵，你倒有得到福音？所以换一句话来讲，咱的性命现在是毋是有活出真正的疼甲稳定？保罗伫罗马书对咱讲，虽然咱是罪人，总是会当因为上帝主爱的义，就是伫基督耶稣内底得到拯救，出死入生，成做伊的囝儿。总是虽然安尼，保罗嘛伫罗马书第8章咧对咱讲，真歹势哦，咱嘛是甲大自然共款咧吐气，咱甲大自然共款伫遐受苦。有时阵，迄个苦难随时来，迄时咱的痛苦，甚至连祈祷拢无法度祈祷，拢讲袂出嘴啊！迄个痛苦甲疼，我毋知影要安怎讲，总是加在圣神会为咱代求。所以换一句话来讲，亲爱兄弟姊妹，保罗其实是咧对咱讲，虽然咱毋是人生的胜利组、人生胜利组，总是一定袂失败，因为上帝对咱的疼。是世间上所有的代志，无法度取代，搁无法度解决的，因为上帝伫咱这边啊。这就是刷落来保罗要讲的，上帝伫咱这边。罗马书第8章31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关系这个代志，咱要安怎讲？上帝若为咱，啥人会当抵得咱？原文是：若上帝为咱，啥物人会对咱？对。所以保罗有可能是受诗人的影响，因为诗篇118篇第6节就安尼讲，诗人是安尼吟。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上主甲我同在，我袂惊吓。人会当甲我安怎？人会当甲我安怎？所以，什么人会当对我？事实上，伫这个所在，原文讲上帝为咱，甲对咱，搁较是咧指迄个法庭开庭的迄个场面、场合啦。因为搁较应该是保罗咧指法庭开庭的场合，就是为被告来辩护，所以上帝来为咱辩护，以及对，就是对迄个被告的控诉。上帝安怎为咱辩护咧？这就是刷落来圣经咧对咱讲的。罗马书第8章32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伊既然无惜家己的囝，互伊为着咱众人牺牲，兼袂将万物嘛白白赐互咱。所以保罗用无啥共款的用词，其实定心咧讲，伫罗马书头前第4章25节、第5章第8节，以及第8章的第3节，讲起来的代志。无啥共款的用词，总是拢咧描述同一项代志，就是上帝将伊的囝交付，白白赐予咱。迄个白白赐予咱，原文是动词，会当讲迄个白白赐予咱交付，迄个过程叫做恩典。原文会当翻译做恩典，就是恩赐。换一句话，就是伫迄个交付的过程，这就是上帝恩典。
克莱菲德这位近代的神学学者安尼讲，伊讲传统上因为70书译本来描述阿伯拉罕白以撒的迄个情景，共款用伫这个所在，所以保罗是咧讲上帝的亲像阿伯拉罕无惜家己的囝，所以咱等一个吟的迄条歌叫做无惜家己的囝是正确的。所以主人伊会将所有的一切，后壁迄个万米其实是所有的一切。主人伊会将所有的一切赐予咱，所以这个所有的一切，应该搁较是咧去救咱迄个稳定所有的一切。罗马书第8章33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啥人会当控告上帝选民？宣判因罪义的人的是上主，这真接近原文。现代神学家认为，保罗有可能伫遮是引用70书译本的以赛亚的话。以赛亚书第50章第9节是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看，至高的上主有在帮助我。啥人会当宣告我有罪？加利文是安尼写，加利文是讲咱确实爱徛伫这个独一上主的审判台前，总是一旦伊判咱无罪，伊判咱无罪，就无人会当控告咱。罗马书第8章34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那安尼，啥人会当甲因定罪？无，基督耶稣已经死，个上帝有予伊对世人中个活，当坐伫上帝正边，代替咱祈求。斯托德这位牧师，福音派要紧顶世纪的牧师。安尼诠释，伊讲咱本来应该为咱所犯的罪受刑罚，总是基督为咱死，付上罪的赎价。伊死了后，被上帝搁予伊对死搁活，代表上帝已经接受伊的囝所献的赎罪祭，做咱无罪称义唯一的基础。神学家咧对咱讲，这叫做神学上代表渐渐升起的次序。一个知影家己已经受赦免的人，就是肉身的死，总是性命却会当对准耶稣基督，迄位捌受定现今的荣耀。伊现在已经伫上帝正边为咱来祈求。柏拉图是安尼，这迄个真古代的教父柏拉图是安尼讲，伊讲，既然伊将所处的人性天献予上帝，做咱的担保，伊就最真正并且永远的大祭司。实际上，这就是咱今仔日每一遍祈祷了后，上尾真侪人会，其实我嘛会安尼习惯讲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的原因。这就是这段其实拄拄咧讲这样代志。奉咱祈祷了后，咱讲奉主的名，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其实是安尼。罗马书第8章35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啥人会当切断基督对咱的疼？是患难，是困苦，是迫害，是夭糕，是散赤，是危险，也是惨死。上帝为咱放杀伊的囝耶稣基督所天现的疼。是世间所有的挑战甲苦难无度解决的。保罗伫遮来举列出7项代志，来描述咱
伫这个世间所面对逐款的挑战，这应该甲犹太文化内底讲七是完全有关。伫犹太文化内底，七就叫做完全，所以列出来7项，其实就是完全的挑战的意思。斯托德牧师是安尼形容。保罗家己经历过伊所列出来一切的患难，伫遮保罗家己经过，所以伊所经历的甚至比伊所写的搁较困难，所以伊真清楚，这每一个患难是啥物款的状况。这人会面对的苦难挑战的列表，甲当时哲学家，特别是斯多亚派的哲学家列表真相同，总是上大的无共款。是保罗，毋是高估人偌厉害来忍受这个挑战，人有偌厉害，保罗毋是安尼。保罗是肯定上帝伫耶稣基督内底听，迄款的稳定。罗马书第8章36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照圣经所记载，因为你的缘故，阮规日面对死的威胁，人看阮亲像要互人抬的羊。保罗是引用70译本诗篇44篇的22节，伫遮要讲是无毋对。基督徒会拄到挑战，总是这是真自然的代志。这也是历代上帝百姓因性命的特质。总是信徒会拄到挑战，毋是因为因偌歹，是因为因委身伫基督。所以伊引用这个经文，这个歌的意思。罗马书第8章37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拢毋是伫遮的一切代志，咱靠听咱的上帝得胜到有存。咱来知保罗伫罗马书内底第8章一连问5个问题，这5个问题毋是伊凊彩问，这个问题拢甲咱所信的上帝有关系。保罗讲，无任何代志会阻止上帝的关联，会互伊的慷慨，伊听迄款的听的慷慨变弱，无人会当来控诉，将伊所敬的人定罪。保罗讲，无人会当互咱甲伊的听隔绝。所以原文是安尼写，原文是安尼讲，总是伫遮的所有的代志顶头，咱得胜到有存，照着迄个听咱的，迄个得胜到有存，其实是一字，得胜到有存一字尔吼。原文是一字，迄个一字就是为甲得胜所组起来、组合起来的复合的字。然后伫新约内底，咱来知影保罗伫罗马书可能做真侪字，可能啦吼，可能，因为伫新约内底只有看到这个所在出现，所以神学家认为这叫做调工的，保罗调工用这个文学的安排，就是咧强调咱会得胜到有存，这嘛是今仔日真侪人。会伫基督的上尾后，会加上奉得胜的耶稣基督之名祷告，佮加起来吼的原因。总是保罗咧对咱讲，一个基督徒，也是一个信徒，得胜到有存，毋是咱偌有勇气，咱偌高吞忍，以及咱有无比的决心，毋是。是照着基督咱的主伊所显明的听。罗马书第8章38节，
刷落去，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因为我确信，无论是死是活，是天使，是灵界的统领者，也是权力者，是现今，也是将来。保罗用我这个第一人称加入信徒的行列，咱的宣告。保罗列出10项的对比，其实是甲35节的后半所讲，这个7层人会拄到7层的挑战，做迄个交换的对比。所以真侪人称保罗对罗马书第8章开始31节开始是一条歌，是其实有迄个道理。其实敢若伊咧吟唱一条歌。第一个对比叫做是死是活，这个回应基督甲咱先死后生，先死后生就是先死后活，也是对保罗所宣告伫罗马书第8章第2节所讲的有关系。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因为通过基督耶稣迄个使活命的圣神的法则，已经有透放咱脱离罪甲死的法则。第二个是天使，是灵界的统领者。咱来知影，伫当时的宗教思想内底认为，伫宇宙中间有真侪人所看袂到的灵体，迄个灵魂吼，就是不管是邪灵还是好灵啦吼。这其实甲台湾的民间信仰真类似。咱嘛感觉讲，这个宇宙有迄种咱看会到的，以及咱看袂到的，对无？真神吼。所以保罗将即种的，这其实是这个灵界的统领者，也是权力者，其实是咧讲，不管是看会到甲看袂到，迄个上悬的权柄，迄个即种的吼。所以伊咧描述这样代志，伊讲即种的甲天使，其实是并列。所以神学家认为，这代表有可能保罗咧代表歹甲好。当然，另外有一派学者是认为，这是保罗咧指地甲天有两个势力伫遐，有色啊，有大色，拔河啦，有大色的意思。第三个是现在，是将来，是现今，也是将来。原文是现存，将来是有权柄的。上自然的解释就是，不管是现在，或是未来的环境甲事件，然后有权柄的伫这个所在，其实希腊文原文是单独来出现，会当指一切有能力来控制他人的溃烂。罗马书第8章39节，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是天顶，也是地下的心灵，也是其他的被造物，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听。第四个对比是悬，是贵。当时的人会去看天顶的迄个星神咧运行上悬甲上低的所在，并且因为安尼来发展出现在真侪人拢讲叫做星象学的这项物件，迄真侪算命的人会用这个星象学，像是真侪人嘛会问讲你叫做什么星座，对无？什么天秤座哦，其实就是拢迄阵啊，迄个时代来的啦。就是讲，几月到几月生，就是什么座，对无？
这叫做心相学啦。其实毋是心相学，这个是算命的啦吼，算命的。啊，啥那会安尼？就是当时发展出来，因咧观察迄个天顶的星、悬甲低。保罗其实直接用迄个悬，迄字其实就是当时心相学的字啦。迄个悬的所在，伊用迄个做字。当时认为这会影响人的生活甲命运，所以虽然毋是当时尔，即摆嘛，阁真侪人认为讲你是啥物几月生的，安尼你的个性就是即种，对无？不是是当时即摆嘛咧影响咱。保罗开始迄个用当时心相学的术语悬，总是低毋是呢，低只是一个普遍的字，是咧指伫地的下面安尼尔。所以，就真侪人咧约啊，因为保罗都无真熟悉心相学，所以伊就无要用。嘛有可能伊是为着避免人误解刻意来避用。当然嘛有人主张，既然毋是所有的人拢全部拢照用检采保罗，只是单纯咧讲悬甲低安尼尔。所以检采咱会当安尼讲，就亲像《神是爱》这条儿童的诗歌，伊的副歌所描述的：神是爱，空气中我能体会，恩典中我能体会，随时我都能体会，从最深的海洋。到那最高高的山，万物都告诉我神是爱。所以有可能就亲像这条儿童诗歌，咧对咱讲的，迄个上悬的甲上低，才会拢咧对我讲，对咱讲，迄就是上帝听。所以，亲爱兄弟姊妹，今仔日的咱。有缘真迫切需要保罗所提供的保证。其实咱的性命无一点仔是稳定的。我相信在场有医生就拢知影，咱的性命无一点仔是稳定的，随时拢有可能拄着。但是基督徒嘛，不免会拄着试探、经历苦难甲逼迫，总是上帝已经应允咱。不管咱安怎，伊会甲咱做伙伫地。上帝毋捌应允讲，苦难袂到咱哦，总是就是苦难来，嘛永袂互咱甲伊的疼来隔绝。所以基督徒无比人较厉害啦，咱嘛无法度讲会当真正，我讲过，传福音互人，敢若咱要救人的吼，咱才有法搞。咱才有法度真正救人，毋是救世主。因为咱的性命，咱有了解咱家己每一个人的性命。咱的性命有缘有一部分，就是迄个熬变化摇来摇去真脆弱的迄个人啊。咱的性命有缘有迄个部分是安尼啊。总是假使咱来当坚持忍耐到底。活出互人欣赏的性命，就亲像花有真自然，就会有迄个香气吸引人来接近。亲爱兄弟姊妹，这就叫做福音。阮这礼拜音乐营有一个老师，毋是基督徒，伊这个参加到第3天啊、第4天的时候，伊讲吼，我啦，搁。伫恁中间2礼拜，我可能会受洗哦。换一句话来讲，咱安那活比咱安那讲更较要紧。总是咱嘛知影，这绝对毋是咱外敖外好，是因为上帝听。
因为伊单纯疼咱才有法度持续坚持去疼。第二次世界大战，摩特曼是一个德国军人战败，所以伊关伫英国的迄个战俘营啊，伊关伫遐，因为伊无死，伫迄个第二次世界大战伊无死，伊杀死德国的军人，然后伊关伫迄个营内底的时阵，有一群苏格兰的妇女带因所做家己手做的迄个饼干，甲圣经来看因。伊看到圣经，摩特曼互因的行动感动，就开始伫遐读圣经。战后，伊转去到德国，伊诚做一位牧师甲神学教授。总是后来伊有质疑，伊讲啊，是安那教会内底有阶级，甚至佫分迄个信徒甲非信徒咧。主耶稣称对伊的人兄弟姊妹，教会毋是佫较应该亲像家庭，无应该亲像企业吗？上帝毋是掌管全世界，包括洋条外吗？所以摩特曼是安尼定义教会，教会是叫做基督所伫地的所在。伊认为看起来看到的教会，外显的教会是接受基督甲福音的人所组成的。总是基督嘛，伫送香的人、邀歌的人、病人甲患人所伫地所在。因为伊引用马太福音第25章40节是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王会应讲，我实在甲恁讲，恁有安尼对待我兄弟姊妹上微细一个，就是好款待我。伊讲这叫做稳重的教会。稳重的教会，就是耶稣基督伫地的所在。所以，伫咱的家庭内底嘛有一个稳重的教会哦。假使咱有好好款待彼此，然后伫咱的生命内底嘛有稳重的教会。诗人是安尼吟唱伊所拄着的上帝。诗篇139篇第8节是安尼讲：做伙来读这段经节，做伙来读来。我若爬上天，你伫遐。我若落阴府，你嘛伫遐。诗人所个别的上帝是咱歹势无通得闪的上帝，伊一定会甲咱拄着，不管什么时阵，伊一定会甲咱拄着。总是千万毋通掠做拄着伊是美好的经验。咱爱知影过去的人，一个讲着要拄着上帝，拢是骹头夫比比错，但咱知影是安怎？拄着上帝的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徛伫伊的审判台前，咱会拄着上帝。所以咱爱特别细字，毋通家己掠做哦，我一定得救。爱细字，家己掠做是，特别是加利文的信徒。哪强调我是上帝命定的人、有定的人？哪倾向确定家己是徛伫对的迄边，是天堂已经保留位置，确定得救的人，总是咱免哪知影，免哪确定咧。有一个真出名的摇滚天团叫做 U2。内底伊的主唱叫做 Bono， 捌伫伊的歌顶头安尼吟，这摇滚歌啦吼，咱可能毋捌听过。伊安尼唱，伊讲：我会去找求心灵，去找着酒精；我去找求心灵，去找着酒精；我去找求灵魂，去买流行，买流行啦吼，时尚。我想要拄着上帝，因去向我推销宗教。后来
伊伫 YouTube 这个摇滚天团，咱会当去 YouTube 搜寻啦吼。后来伊吟唱一条叫做《野尾》这条歌。伫《野尾》这条歌内底，伊个别伊家己，伊讲伊要向上帝献出伊的双手，伊的双手把安尼拳头母一直刺咧，紧握啦吼，紧握刺咧。伊要献出伊迄个紧握，意思就是伊爱放手。伊要献出伊真紧批判的嘴唇，上尾是伊的心。伊讲：求你将我的心提去破碎。这是这条歌野尾，这条歌咱会当去搜寻看卖啊。伊咧告别伊的信仰，然后伫摇滚乐现场几万人的 fans 顶头，伊上尾带这个 fans 唱《哈利路亚》这条歌，所以伊将伊的演唱会当作是布道会，当时伊无讲啥物会，伊只是吟。所以，亲爱的兄弟姊妹，福音是啥物会？福音是咱所相信上帝是迄位真实可靠、甘愿放下性命为着疼咱，啥物物件拢无法度隔绝的疼来疼咱，透过安尼要拄着咱，这就成做咱的性命不得不去回应的声音。所以，咱的性命其实拢是上帝听的echo，这就是咱相信去听的原因，更加是咱不得不去甲人分享福音的原因。做伙来祈祷，主，阮知阮逃袂过你，甲你的听。求上帝帮助阮，互阮虽然拄着这个世间偌大的苦难，偌大的变迁，主，阮知你拢要甲阮做伙伫地。求上帝帮助，互阮拄着你，也拄着你真实的听，帮助阮，互阮活出你的听的旨意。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求主将你的话刻定伫我心。这是咱三个来唱圣诗，圣诗118首，上帝为咱疼痛不变。咱起立。上帝为咱疼痛不变，下人会对点燃，无小心行为咱来献，万米白白。好难，下咱每个兄弟说明，兄弟情义追忆，下咱一定因罪因。主体因是过去，一切大变的难记得，虽有患难有无，困条要个。危险
来得对听得些无存，无论将官世事我命，观念很近将来，下了你的兄弟听，就是你主人爱。会众请坐，奉献。咱请水灵副奇芳。咱起哩唱奉献的诗歌。只是愿到你心底，咸汤白白受甜。虽然不大嘅有情，我你甘那愿所献。主耶稣，阮感谢你，保守阮的平安，看顾阮的需要。今仔日众兄弟姊妹为着教会事工奉献担保，求主你感纳，也求主引带阮行做，拢是为着互主欢喜。阮安尼祈祷是靠耶稣基督圣尊名求。阿门。我来报告的进程，咱先来念今仔日的金句，我念一解，咱三个来念两解。是天顶，也是地下的心灵，也是其他的被造物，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罗马书第8章39节，请。是天顶，也是地下的心灵，也是其他的被造物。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罗马书第8章39节，是天顶，也是地下的心灵，也是其他的被造物，拢袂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罗马书第8章39节。咱行规周报第1页。咱8月份日州中日，张伯钧、张春燕、老泰山，以及咱聚会的内容，咱家己来看。周间的聚会，咱让咱家己来看。
以及主日学聚会，咱换家己来看。小组的聚会，咱礼拜煞到到伫小组，咱到伫迄个所在来参与小组，方言的明细，但是无清楚的，咱会当找咱的长职来更正。咱先开第3页消息的报告。本主日8月初10，小会伫下晡1点伫701室内召开，请小会员出席参会。第2，8月份定期中心会为了书面的报告，请各部将报告交到办公室来汇整。第3，妇女团契伫中昼12点30分伫8004来联系。下主日8月17，欢迎三民教会林佩如牧师前来本会正道甲请安报告，请为三民教会新建教育馆事工大道甲奉献。宣传部第1次圣诞节的筹备会议伫中昼12点30分伫791室内召开，请部员出席参会。小会公告发放2025年中职预算票，请有在职的会员伫礼拜堂外来领取。请伫8月24中昼12点30分前，将选票投到4楼的投票箱。2025年团契首长的改选，相连9月初7，由张伯钧长老来主理副团契监选长老李建业，团契学草监选长老由赖建成，团契监选长老敬拜王浩杰长老。妇女团契8月31，王传进长老，夏青8月16，陈维明长老，献歌队陈建州长老。咱教会消息，公布今年大专院校高中一个新生名单，咱家己来看，咱嘛恭喜因吼。113年第2学期的奖励学金申请，要申请的同学，将成绩单影本也是照片档来传到咱6楼的办公室，以9月28号查址，以后面会继续的审查。女子神学院圣经课程上课的时间9月11到12月初4，每礼拜拜49点到12点，上课的地点701教室，费用3000块，讲师连元渊李世煌牧师。课程约翰福音从亚伯拉罕的选择史看神拯救人类的计划，欢迎兄弟姊妹来参加，请往办公室报名缴费。具体的消息，本会教丁长老伫8月初7，咱遐印8月初9吼，是8月初7，蒙主温调，个别礼拜时间如下，请为遗族来代祷。安尼礼拜8月15拜5，以暗时7点半伫6楼的副堂；日念的礼拜8月16拜6 9点半伫桃园殡仪馆至善堂来举行，11点来火化礼拜。个别礼拜是8月23拜6 10点伫咱桃园教会礼拜堂，以及伫树葬9月11拜4 9点伫路德的生命园区。教界的消息，桃园平安7月节的音乐会，时间8月30，拜6下晡2点半到5点，地点中立艺术馆，中立区中美路16号。咱后要去的人会当到咱的办公室来免费来客票，活动内容请看电梯海报。以上咱请牧师补充报告。我来补充报告几项代志。头一项咱后礼拜会欢迎三民教会的牧师以及带领因的青年来到咱中间，所以后礼拜因的献诗伫2场的礼拜内底做这个见证。三民教会其实是咱教会姊妹教会，我要直接提醒咱大家，因伫旧年有新建一个教育馆，因为迄个教育馆拄好伫迄个悬崖边吼，已经真危险啊！
所以因着新建这个教育馆，所以咱去年咱社会已经有答应，就是准就是互因来来咱教会为因这个新建的教育馆来募款，所以咱后尾拜我要邀请咱做伙，相信嘛要提醒咱，就是三民教会其实是咱的姊妹教会哦，咱也会记这项代志，所以咱邀请因伫咱中间所做见证。愿上帝帮咱夫妻，虽然已经这个建构已经真久啊吼，建立已经真久啊，总是求上帝也帮咱夫妻，互咱会当持续这个交期。这也是咱教会、咱小会会答应伫旧年会答应这个为因来奉献的原因。所以请后礼拜咱准备心，像是后礼拜有贝如牧师以及因的青年吼，所以咱会当做伙。来准备心，来为因来奉献，也做伙关心咱的姊妹教会。第二项代志就是食饱，食真长老伊伫刷落来的拜五甲拜六有安慰礼拜甲日牧以及火化，然后搁刷落去迄个拜六，咱会举行个别礼拜。咱求上帝帮咱夫妻，真正会当安慰伊族。就亲像我一开始所逐讲的。其实人的性命，无人会当确定，总是爱知影确定一项代志。咱每一个人的活，其实拢是上帝奇妙的所做，所以这时的活应该爱感谢上司也珍惜。愿上帝帮咱夫妻，也安慰夫妻，贾正长老因全家。OK。这是咱来上迎。圣诗400首，愿主人来甲恁同在，起立，事后请牧师来祝祷。愿主人来甲你同在，无论去啥所在。愿主赐予你心心的安宁，甲你我向主的听他，亲像当老我水，你蒙古安弥欢喜。主的歌，愿主人爱甲你同在，无论去啥所在，愿主赐予你心心的安宁。他亲像当老我水，你蒙古阿弥欢喜主的歌。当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特别上帝永远的听从，圣神的相通，甲咱大家做伙伫地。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阿门。会众请坐，祝歌。敬歌队平安甲你同行。
定压无倒。咱这时三个来行平安礼。